功夫巨星李连杰自从因病退圈后，很少公开亮相，过起了深居简出的生活。他的身体健康一直被网友高度关注，有网友说他年仅60岁，行动却宛如80岁的老头，健康问题令人担心。他的几次被偶遇都是去拜佛，是个虔诚的佛教徒。不久前，有网友在尼泊尔街头偶遇了这位昔日的功夫巨星。照片中的李连杰头戴帽子，墨镜遮面，身穿黑色棉服，低调的几乎让人认不出。他的面容憔悴，皮肤黝黑，脸上的老年斑清晰可见，手指也显得异常粗糙。这样的状态与他昔日那个光芒四射的明星形象相去甚远，更像是一个普通的路人。作为武打巨星，李连杰在长期的拍摄过程中难免会积累下一些旧伤，然而更为严重的是，他罹患甲状腺机能亢进已有近十年之久。尽管这个疾病并不会危及生命，但他需要长期服用药物来维持身体的平衡，再加上腿部的旧伤，一度传出他需要依赖轮椅行动的消息。尽管他后来澄清，医生在2000年曾告诉他只有两个选择，一是放弃拍戏，二是坐轮椅度过余生，但他还是选择了坚持。他自嘲道，如果继续拍电影到晚年，也许可以在轮椅上镶几颗钻石，以示自己的坚韧与不屈。李连杰的演艺生涯堪称辉煌，他在电影票价仅为一毛的年代，凭借《少林寺》创下了161亿元的票房纪录。这样的成绩即便与近年来的大片相比也毫不逊色。然而事业上的成功并不能掩盖他在感情上的挫折。他与前妻黄秋燕之间的感情纠葛一直是外界关注的焦点，也是他一生中难以跨越的坎。那么李连杰和黄秋燕之间究竟有着怎样的过往呢？1963年，李连杰在北京的一个平凡家庭中诞生，家中已有两位兄长和两位姐姐，他的到来为这个家庭增添了一份新的喜悦。然而在他仅有两岁的年纪，命运却对他展现出了残酷的一面。父亲因病离世，这无疑像一块巨石压在家庭的脊梁上，使原本就不富裕的生活更加捉襟见肘。然而就在李连杰的小学时期，命运却为他打开了一扇新的大门。他天赋异禀，对武术的热爱与执着仿佛是与生俱来的，这种才华很快就被老师所赏识。从此他的人生轨迹开始发生转变，一个全新的篇章在他的生命中悄然展开。1971年，年仅八岁的李连杰踏入了体校的大门，开始了他的武术运动员生涯。他怀揣着对武术的满腔热爱，日复一日的刻苦训练，努力提升自己的技艺。他的汗水与付出都在为他的未来打下坚实的基础。然而命运总是充满了变数。16岁那年，由于常年习武，李连杰的身体逐渐出现了伤病，他不得不无奈地离开了心爱的武术界。但正是这个看似不幸的转折，却意外地为他开启了电影明星的道路。1980年，李连杰做出了一个勇敢的决定，他将自己的事业全面转移到香港。初涉影视圈的他，凭借出色的表现迅速赢得了观众的喜爱。他拍摄的第一部影视作品《少林寺》更是收获了惊人的161亿元票房。这一成绩不仅让李连杰在电影圈中崭露头角，更让他成为了当年功夫电影的头牌演员。17岁的李连杰在荧幕上展现出了青春活力，他的武打戏惊艳四座，而那张充满朝气的脸庞更是吸引了无数粉丝。
他的成功并非偶然，背后是他无数个日夜的坚持与付出。而在李连杰追求事业的道路上，他并非孤身一人，他的身边一直有一位默默支持他的女伴，发妻黄秋燕。黄秋燕是李连杰的同门师姐，两人自小一起长大。 共同经历了许多风风雨雨，在长期的相处中，黄秋燕对李连杰产生了深厚的感情。尽管他们的家庭背景有着差异，黄秋燕的母亲并不看好这段婚姻，但黄秋燕却坚定地选择了李连杰。两人最终决定私下领证结婚，甚至连一场像样的婚礼都没有举办。 他们的爱情虽然朴实无华，但却充满了真挚与坚定，成为李连杰在事业道路上最坚实的后盾。1987年，李连杰的事业正如日中天，光芒四射。在这一年，他与黄秋燕携手步入了婚姻的殿堂，两颗心紧紧相依，共同迎接他们生命中的第一个女儿。 女儿的降生让李连杰欣喜地晋升为一名新手爸爸，他满心欢喜地守护着这个小家庭的幸福与温馨。黄秋燕，这位贤淑的妻子和慈爱的母亲，为了支持李连杰的事业发展，毅然选择回归家庭，全心全意地照顾女儿。她默默地在背后为丈夫的事业助力，用她的温柔与体贴。 为李连杰筑起了一个坚实的后盾。当时，李连杰在香港的演艺事业已经取得了不俗的成绩，他的名字在影视圈中熠熠生辉。然而，他并未满足于此，而是怀揣着更大的梦想，决定前往美国闯荡。黄秋燕深知丈夫的抱负和决心，因此全力支持他的决定，愿意与他共同面对未来的挑战。 然而，刚到美国的李连杰却面临着诸多挑战。他难以找到展现自己功夫的机会，同时贷款买房的经济压力也让他倍感焦虑。在这段艰难的日子里，他始终牢记着妻子的支持与期望，努力寻找着属于自己的舞台。最终，在罗维的盛情邀请下，李连杰决定再次回到香港，继续他的演艺事业。 他带着对家人的思念和对事业的执着，重新踏上了这片熟悉的土地。而在李连杰回到香港后，他与妻子黄秋燕和女儿则开始了分居两地的生活。正是在这段时间里，李连杰在片场邂逅了丽芝，这位美艳动人的女子让李连杠第一次体验到了爱情的滋味。 她的出现让他的心湖泛起了涟漪，而此时的黄秋燕远在美国安心养胎，对丈夫在国内的这段情缘一无所知。当她再次与李连杰相见时，却是为了商讨离婚事宜。这个消息对她来说无疑是晴天霹雳，她无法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。丽芝的美貌与魅力在当时广为人知。 她不仅与赌王何鸿燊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，就连国际巨星成龙也为之倾倒。面对如此迷人的女子，李连杰也难以自持。他不顾外界的舆论压力，果断地遵从自己的内心，对丽芝展开了热烈而执着的追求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遇见我的真爱了，所以我们离婚吧。 这是李连杰对发妻黄秋燕的最后一句话。这句话如同一把尖刀，深深地刺入了黄秋燕的心中。她痛不欲生，却无法挽回丈夫的心。李连杰为了爱情选择抛弃自己的糟糠之妻，这个决定让她背负了骂名，同时也将她的演艺事业推上了风口浪尖。一步走错就满盘皆输，所幸她还是。 赌对了，他与丽芝的感情逐渐升温，两人共同经历了许多风风雨雨，最终走到了一起。李连杰公开表示，丽芝就是自己的一生挚爱，他可以为了她丢弃一切，甚至是自己的生命。
这句话充满了对励志的深情与执着，也展现了他为了爱情不顾一切的决心。为了李连杰的爱情，黄秋燕选择了退出这段感情，从他的生命中主动消失。她用自己多年的悲苦生活，成全了李连杰海誓山盟的爱情。 如今的李连杰与励志共同构筑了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他们共同孕育了两个如花似玉的女儿。大女儿聪慧过人，凭借出色的成绩成功考入美国顶级学府哈佛大学。未来可期，小女儿则继承了母亲励志的绝世容颜，让人不禁期待她长大后是否也会步入演艺圈，延续家族的辉煌。 前不久，在一次采访中，李连杰深情地谈起了自己的妻子励志。他坦言，励志在婚后毅然放弃了自己的事业，全心全意地投入到家庭中，成为了他的坚强后盾。他的生活里几乎全都是为了他和整个家庭，从未像其他女孩那样追求奢侈品。李连杰对此充满感激。 他无法用言语表达自己对妻子的这份深情，只能将自己名下的20亿财产全部交由妻子保管，以此作为对他多年付出的回报。说起来有些讽刺，李连杰对励志的感情始终如一，是纯粹而热烈的爱情。然而，对于自己的师姐黄秋燕，他的感情却仅仅源于一场意外。 1986年，李连杰凭借自己的努力和才华在影坛崭露头角。他决定自导自演一部电影《中华英雄》，然而这部电影却遭到了市场的冷遇，票房惨淡收场。李连杰前半生的积蓄也付诸东流。更糟糕的是，在拍摄过程中，他遭受了严重的内伤。 对今后的工作和练武都产生了不可逆转的影响。在医院躺了大半年的李连杰，身边只有师姐黄秋燕不离不弃地照顾着他。这时，一位算命大师告诉李连杰，在他倒霉的时候，需要一位贤良的妻子为他转运。或许这只是一句玩笑话，但李连杰却当了真。他环顾四周， 觉得青梅竹马的师姐黄秋燕是最合适的人选，于是出院后，她便选择了与黄秋燕步入婚姻的殿堂。然而，即便黄秋燕在婚后对李连杰无微不至的照顾，也无法拴住一个不爱她的丈夫。励志的出现，仿佛为李连杰暗淡的感情生活带来了一抹亮色。 他就是那个对的人，让李连杰为之倾倒。励志刚开始并没有答应李连杰的追求，他不想伤害另一个无辜的家庭。在得知李连杰离婚后，他也没有立即答应和他成婚，两人相约以10年为期。如果10年后感情依然如初，那么他们就结为夫妻。10年后，两人兑现了当初的诺言。 共同走进了婚姻的殿堂，如今他们的爱情依然甜蜜如初，成为了娱乐圈中的一段佳话。2000年，励志如绽放的花朵般迎来了他与李连杰的第一个爱情结晶。那10个月对于李连杰而言是生命中最为珍贵的一段时光，他全心全意地守护在妻子身旁， 与他一同期待着新生命的降临。然而，正是这份深沉的陪伴，让他错过了与李安导演合作的经典之作《卧虎藏龙》。《卧虎藏龙》后来在影视界熠熠生辉，斩获了无数大奖。李连杰本有机会借此一飞冲天，在演艺事业上更上一层楼。 但命运却让他以另一种方式领略了人生的美好与真谛。他错过了那部可能让他名扬四海的影片，却收获了家庭的温暖与幸福。每当提及此事，李连杰总是以淡然的微笑回应。他说：“虽然错过了那部电影，但我亲眼见证了女儿的诞生，陪伴了妻子最需要我的时刻。”
这是我人生中无法替代的宝贵回忆，是我永远不会后悔的选择。时光荏苒，2003年，幸福再次为这个温馨的家庭播撒了喜悦的种子。二女儿的出生让李连杰再次沉浸在无尽的喜悦之中，她毅然决然地选择了陪伴在妻子身边，共同迎接新生命的到来。 期间，他多次婉拒了出演影片的邀请，这些机会的价值或许高达1亿。但对他而言，家庭的幸福与温馨远比金钱和名利来得更为重要。晚年的李连杰逐渐将工作的重心转移到了家庭之上，他减少了拍摄工作，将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投入到了陪伴妻子和女儿的生活中。 媒体也时常捕捉到他们一家4口出席活动的温馨画面，那份从心底流露出的幸福与满足，让人为之动容。陪伴或许才是最长情的告白。李连杰和励志的爱情故事，无疑是对这一观点的完美诠释。他们用实际行动证明了，在生活的喧嚣与纷扰中， 真挚的情感与陪伴才是最为珍贵的，而那段与黄秋燕的感情往事，或许已成为她生命中一个不可磨灭的印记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那些曾经的情愫与纠葛早已随风飘散，每个人都在用心过好属于自己的生活。那些曾经的过往，如今已变得无关痛痒。